大家都很羡慕那些退休金高的老人，觉得他们衣食无忧，晚年肯定幸福美满。其实他们有着不为人知的烦恼。李大爷的退休金9000多块钱，但是他却说活得不如没有退休金的农村老人，这是怎么回事？我们走进李大爷，听听他的诉说。来自李大爷的诉说：我今年70岁，退休金有9200块钱。可能好多人都觉得我的退休金太高了，我自己也觉得不少。我是工程师，从单位里正高职称上退下来的，退休金就比较多了。我的老伴曾经是一个实验小学的老师，他兢兢业业地干了一辈子教书育人的工作。我和老伴的感情特别好，我们俩是一个村子里的，他家住在村子东头，我家和他家仅仅相隔两条巷子，可以说是青梅竹马。当时我考的是大学，学的工程专业，老伴考的是中等师范学校，也就是所说的中专。我们一辈子几乎没有红过脸，我性格比较宽厚，老伴又比我小4岁，平时有点小矛盾的时候我就让着他。我们只有一个儿子，儿子聪慧，考上了一所著名的一本院校，他子承父业，学的也是工程专业，毕业后进入了省城的一家设计院工作。儿子参加工作后第二年，他认识了一个当地的姑娘，在那里成家立业了。我和老伴一直住在县城里，偶尔儿子和儿媳妇会回来看看我们。儿媳妇是大城市的姑娘，她对我们这个小县城里有些地方不适应，尤其前些年的时候，我们这里还没有集中供暖，冬天他们回来过年的时候，儿媳妇就冻得天天裹着被子坐在床上。我们也心疼儿媳妇，不想让她回来受这个罪。有时候我们就去省城的儿子家过年，可是亲家也在儿子家过年，我们就觉得自己像是一个外人一样。亲家的确对儿子家帮助很大，他们帮着儿子家带大了孩子，平时儿子一家三口也经常去他们家吃饭。相反，我们去儿子家住的时候，自己也觉得不好意思，因为我们没有给儿子家帮忙，仿佛坐享其成一般。尤其是有一次，我和老伴儿在儿子家过年的时候，有一次老伴用过了马桶忘了冲，亲家发现了。亲家小声说，还没有到70老80的时候，怎么就不知道马桶呢？老伴羞愧难当，第二天他的就拽着我回到了县城。从那以后，我们再也没有去过儿子家。老伴比我小4岁，看上去比我年轻多了，他的白头发很少，身体不胖不瘦的，一直比我健康。我曾经多次说过，到老来得多依靠老伴，请他费心照顾我。我们两个人的退休金都不少，儿子家也不用我们的钱，我们相互陪伴。现在回想起来，那些年是我一生中最幸福的日子。可是天有不测风云，计划不如变化快。老伴在62岁那年突然查出来肺癌，不到半年就去世了。我失去了老伴，就像失去了半条命，我一个人浑浑噩噩地活着。儿子很孝顺，他经常回来看我，他也多次建议让我去他家里住些日子，但是我想到亲家经常在他家里，我就不去凑那个热闹了，也不想给儿子家添麻烦。儿子几乎每周末都要从省城返回县城来看我，从省城到我们的县城开车得3-4个小时，有的时候还会遇到刮风下雨的。我很不放心，尤其是有一次儿子回来的时候，由于下雨视线不好，他和一辆车发生了刮蹭，虽然问题不大，但是把我吓了一大跳。从那以后，我就坚决不让儿子每周回来一次了，我只让他在节假日的时候回来看我。我不能太自私，不能过多的拖累儿子，他还有自己的工作，有自己的家庭，我强迫自己习惯一个人的生活。老伴没了，儿子又在省城，我的生活中几乎没有了依靠，
能依靠的只有我自己了。老伴活着的时候，这些年他把我照顾得面面俱到。老伴厨艺非常好，而我做菜仅仅属于能做熟的水平。以前的时候，老伴从来不让我下厨，现在老伴没了，我就得学着自己做饭。我炒菜的时候不是没有放盐，就是放少了油，吃起来没滋没味的。有一次我老眼昏花，竟然把芥末油当做了花生油放进了菜锅里，那顿饭辣得我眼泪直流，辣得胃疼，但是我还是坚持吃下去了。吃完饭我坐在沙发上，忍不住老泪纵横，哎，我这是过的什么日子啊？老伴活着多好啊，身边有个人和我说知冷知热的，现在可好了，我病了连个端杯热水的人都没有。我开始后悔老伴活着的时候没有对他更好一些。老伴查出病的时候应该带着他去北京上海的大医院去治，也许能延长老伴的生命，可是现在说什么都晚了。老伴走了，留下我一个人艰难地生活在这个世界上。以前老伴在世的时候把我照顾得太好了，以至于我连装被套都不会。等我把被罩拆下来洗干再装的时候，我怎么也装不进去，被子弄成了一团，怎么也无法舒展开来。我只好想了一个笨办法，把被罩剪开，粗针大线歪歪扭扭地把被子缝进去。哎，没了老伴，生活中这样的不便太多了，说都说不过来。因为我不会做饭，吃饭经常是糊弄一顿是一顿。我发现自己的体重减了好几斤，本来我就不胖，这可不是好事。我开始琢磨着怎么吃。我们小区附近有一家饭店，我有时候就去那里吃饭，改善一下伙食。有的时候我也打电话让他们给我送两个菜，反正我的退休金比较高，我不怕花钱，可是饭店里吃来吃去就那几个菜，再说油大盐大的，经常吃对身体不好。我知道一个人憋在家里天长日久会憋出毛病来的，趁着腿脚还比较好，我参加了几个旅行团，也去过不少地方。但是对老年人来说，旅行并不是看上去那么风光，得有个好体力呀。几次旅行回来，我都累得好几天歇不过来，再也没有兴趣出去旅游了。就这样，我又开始了蜗居在家的日子。我就糊弄着吃饭，也不想洗刷，天天蓬头垢面。我经常感慨我的退休金不少，可是并没有让我过上好日子。前些年的时候，我去健康查体，各项指标还算比较正常，可是随着年纪增长，人的身体说垮就会垮的。我的血糖开始升高，血脂血压也不正常了。自从老伴去世后，因为我吃不好饭，心情也不好，血糖越来越高了。后来我走几步路就气喘吁吁，心脏也出了问题。儿子回来后看到我的身体状况，他非常担心。我们爷俩坐下来认真探讨了我以后的养老问题。首先我告诉儿子，我不想去养老院，我习惯了在自己家里养老，可是我的身体不好怎么办。儿子不放心我一个人在家，他去了家政公司帮我找了一个保姆。保姆是一个50来岁的阿姨，做事还比较干净利索，但是就是脸上冷冰冰的，不愿和我多说话。我也理解，人家来干活就是来挣钱的。我经常陪着笑脸和她说话。这个保姆是白天的保姆，她不是住家的。下午4点多，她忙完自己的工作后就匆匆忙忙地走了。她说自己是上白班的保姆，就像在工厂里一样，严格按照8小时工作制，一日三餐保姆都按照时间点给我做饭。有的时候他做好了饭，但是我不想吃，保姆就把饭放在餐桌上回他的房间里休息了。我想吃饭的时候饭菜都冰凉了，我拿着9000多的退休金还得吃口凉饭。
连口热乎饭也吃不上，晚上我还是一个人在家里。有一天我半夜突然浑身发颤，心脏一会跳得快一会跳得慢，可把我吓坏了。这怎么办呢？我想给儿子打电话，可是隔着近1000里的路，打了电话有什么用？远水解不了近渴，我只好自己拨打了120急救电话。医务人员来到，把我带到医院里。我在医院里住了一星期，我请了护工，我也没敢告诉儿子，我怕他担惊受怕的。当我一个人躺在医院的病床上的时候，临床的一个和我年龄相仿的老人也在住院，他的老伴对他嘘寒问暖，一会儿送来鸡汤，一会儿削个水果，我羡慕极了，心里酸酸的，要是老伴活着多好啊，可是我没那个福气啊。后来出院后，医生嘱咐我一定要少走动，因为我的身体承受不了那么大的消耗了。以前我还能去附近的公园走走，现在我就很少出门了。我非常羡慕那些身体好的老人，他们有个好身体，才能好好的享受晚年生活。我的退休金9000多块钱，可是我也根本吃不了多少东西，现在也不能出门了。我的生活还有什么质量？我有一个乡下的表哥，他经常来看我，他和我曾经是儿时的玩伴，到老了我们也没有断了联系。表哥经常和表嫂一起来我家，他们总是把乡下的土鸡或者鸡蛋带给我吃，表嫂还会给我蒸上一锅猪肉大包子，他知道我喜欢吃大。表哥和表嫂生活在农村，他们也没有养老金，但是他们的日子过得快快乐乐的，因为他们常年在地里劳作，他们的身体非常健壮。表哥比我还大2岁，但是看起来却比我小10岁的样子，他精神抖擞，脸庞黑红，走起路来浑身是劲。他说在家里还能用手推车推一车土呢。表嫂更不用说了，他走起路来风风火火的，做事麻利，爱说笑话，性格开朗，说不上两句话他就哈哈大笑。心情再不好的人，听了他的笑声也会跟着快活起来。我只有一个老姐姐，已经去世了，表哥就成了我在这里的亲人。他每次来的时候，我都会悄悄塞给他1000-2000块钱的。表哥说什么也不要，我就实话告诉他，我说我的退休金9000多块钱，真不缺钱，你能来看看我，我就心满意足了。儿子离得远，我非常孤单，看到亲人比什么都强。表哥建议我找个老伴，他说我太孤单了，家里一点动静都没有。以前的时候我也想过这个问题，可是我这把年纪了，身体又不好，虽然有退休金，但是找个老伴，人家跟着我图什么呀？咱不能光图着人家伺候咱吧，咱也得替人家想想啊。我这个年龄找老伴，身体又不好，说得难听一点，其实就是找个保姆，可是哪个女人那么傻呀，我还不如找个保姆静心呢。如果找个老伴，家里要是再有一些鸡毛蒜皮的事，闹家庭矛盾，那就得不偿失了。我就放弃了这个想法。这些年多亏了表哥和表嫂，经常来看我，有的时候我身体不好，他们还带着我去医院看病。春暖花开的时候，表哥和表嫂还会请我去乡下他们家里住几天。他们住在一座老些年土房里，这种房子冬暖夏凉，他们在院子里栽花种草，在自留地里种庄稼，在离家不远的一块地上种青菜，他们过着完全自给自足的生活。关键是他们身体健康，没病没灾的。我曾经问过表哥，你没有退休金怎么花钱？他说在农村里咱花钱少，你们在城里睁开眼就得花钱，咱们住在村里，电费用的少，水不用花钱，吃的粮食和青菜都是自己种的，花生油也是我们自己种的花生打的，衣服几年不用买一件，
你说我们还用花多少钱啊？表哥有三个女儿，一个儿子，儿子就住在村里，他种蔬菜大棚，一年也得收入十几万，日子过得红红火火的。三个女儿家都离得不远，每个女儿还经常给父母送礼物，给零花钱。表哥说，这些年他把零花钱都攒起来了，将来老了以后，万一有用得着的地方。表哥说，现在农村老人不像以前那些年了，只要别有大病，享福着呢。表哥和表嫂特别恩爱，他们结婚五十多年了，天天相濡以沫，过得平静幸福。我去他们家的时候，看到每天早晨表嫂都会趁表哥起床之前给表哥冲一个热乎乎的鸡汤茶，还得放上香油和鸡蛋，放在表哥的床头，让他起床就能喝上一碗热乎乎的鸡蛋茶，暖暖身子。晚上的时候，表哥干了一天活累了，表嫂就给表哥烫上一壶小酒，炒上两个小菜，让表哥喝酒解解乏。三个女儿也经常来陪陪父母，说说话，聊聊天，尤其是逢年过节的时候，他们家里非常热闹。看看我自己，我天天不是这里痛就是那里痛，三高，心脏还整天不舒服，这是大毛病。可是表哥和表嫂天天粗茶淡饭的，身体结结实实，他们乐呵呵的，没有任何养老的压力。相反，我虽然每个月有9000多块钱的退休金，但是我也没有享受到更高的生活质量。我的老伴没有了，我天天过着形单影只，没人管没人问的生活。我的身体又不好，反观我的生活质量比表哥和表嫂差远了，我活得远远不如没有退休金的表哥表嫂。我的儿子有出息，但是远在省城，很难顾得上我。即使他在孝顺，也是分身无数，他有他自己的生活，也有自己的事业需要去打拼。而我的表哥表嫂他们没有退休金，但是他们有健康的身体，生活在农村，空气清新，吃着绿色无公害的食物，他们夫妻恩爱，相互扶持，相互帮助，携手走了五十多年了。看他们的身体，再过20年是没有问题，夫妻相伴到老，这才是最大的福气。因为人老了，最怕的就是孤独，孤独比没钱更难受。表哥的四个儿女虽然生活在农村，但是他们也都自食其力，养家糊口绝对没有问题。他们不但不用表哥操心，而且他们还主动承担起了赡养表哥和表嫂的责任，每月给表哥表嫂零花钱，家里需要帮忙的时候父母说一声就行。将来表哥和表嫂身体不好的时候，我相信他们一点也不用发愁，四个儿女会齐心协力把老人的晚年生活安排得头头是道的。这样一想，自己拿着9000块钱的退休金，确实活得还不如没有退休金的农村老人。如果重新选择，我不会选择这么高的退休金，我会选择一份夫妻相伴粗茶淡饭的家庭生活。所以大家不要羡慕那些退休金高的老人，他们有他们的烦恼，是你们所看不到的。生活是公平的，我手里有钱，但是却没有健康的身体，老伴也早早地走了，我这些年过得非常煎熬，一切只能向前看吧。以后我也得像表哥表嫂那样乐观起来，把余生过好，不让儿子为我担心。你们说我说的对吗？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同时也不要忘了点赞订阅关注我。